还是第一次听说人在屋里被风连着床垫一起吹走的。极端天气面前，高层楼房以及装修质量饱受考验。那如果遇到了，该怎么做才能自保呢？据大象新闻，南昌大风，家住20楼的徐先生家的客厅和卧室的窗户都被吹走了。意外且不幸的是，他正在睡觉的64岁的母亲和11岁的儿子被吹下了楼，不幸身亡。徐先生称，事发时巨大的异响将他惊醒，他第一时间查看家人的安全，但是母亲和儿子已不在房中。这个房间的窗子已经没有了，床也被吹得只剩下个架子，上面的席梦思也没有了。不仅徐先生有这样的遭遇，家住11楼的万先生，由于和爱人分房而睡，躲过了一劫，但他的爱人却不幸遇难。据央视新闻，此次强对流天气已经造成南昌市4人死亡，10余人受伤。一场大风就能够吹掉窗户，这场悲剧引发了人们对住房和装修质量的关注。网友们纷纷质疑窗户的安装是否符合规范，以及窗户的质量是否达到要求。除此之外，一位网友的留言引起了关注，称这就是很多人喜欢的改阳台的结果，为了所谓的美观，换成了大的落地窗，好看但是不中用。确实再加上窗户的质量优劣，安装师傅能力的良莠不齐，遇到极端的天气确实有很大的隐患。那如果已经面临极端天气时该怎么办呢？如果在户外，要观察大风的动态，及时的避开其行进的路径。那如果是在室内，则需要远离门窗和房屋外等外围墙壁，躲在比较坚固的永久性钢筋混凝土结构旁抱头蹲下。那如果您正乘汽车外出，千万不要开车躲避，也不要在汽车中躲避，应立即离开汽车到低洼地躲避。希望通过此事能够引起大家的重视，愿这种悲剧不再重演。